如果你是柯文哲，你要不要抗告这次？我跟你讲，这个不是柯文哲要不要的问题，那些律师一定叫他抗告。对，那他会不会同意呢？因为他最后就好吧，你们要抗告就抗告。我觉得大部分人在这种情况之下，决定不要抗告的，都是资源有限啊，就说抗告也没有用。这抗告的目的不是叫我能够出去啊，这是一个必然的过程。我如果不抗告的话，间接给出一个讯息，就是说我在部分其中的部分啊，我认了或屈服了。所以一定抗告，但是呢，它不在于说抗告的结果要交保出来，所以我觉得不重要。我觉得现在的重点是柯文哲最后这两天呢，给出不同的讯息给不同的人。我最喜欢的一段就是他要出门之前录的那几十秒的给小草的那一段，我觉得这个是人之将死啊，其言也善。我不是诅咒他会死，他没死，他活得很，但是他是政治死。社会史，他所以呢，他这政治史、社会史，他自己晓得，他要重新回来，尤其是在2028年再选总统的可能性很低很低的，他的心里头觉得有一点对小草们愧疚，所以呢，他的主要的 message 给小草是什么？守住自己的岗位，好好工作，好好做人，哎，很不容易呢。这是他发自内心的深处，就说就插一句说，我对不起你们而已。就这个等于各就各位。好好努力你的余生，我觉得这很难得啊，很好啊。但是其他呢，我觉得柯文哲给这个黄国昌，他大概有托孤的味道，就说哈，你要容可怜啊，所以对黄国昌是托孤。那对那些民进党里头的高层，那些要哦要怎么样，要握着拳头要拼主席的清白，那些人是无奈啊。因为你还坐在那个位置上，你不得不表现这些东西。但是你在握拳喊口号的时候，心里头有几分真的认为柯文哲是清白而挺柯文哲的，要画一个大问号、哦、所以柯文哲这个人是对他自己的亲人，尤其这些女性，他妈妈、他老婆还有他妹妹，我觉得这三个人他都不一定讲同样的话。所以每个人对柯文哲到底在想什么，我觉得你看像昨天小草为什么到现场不到20个，就是10来个，那这个馆长也找个借口，因为老大有交代啊，他叫大家不要这样，所以我也没去了啊，你们要笑我就尽管笑吧。所以柯文哲到底怎么样，我觉得柯文哲已经晓得，他已经晓得这个真的是没路了，已经没了，但是呢没了香火要传承啊，要继续奋斗啊，所以现在就虽然民众党现在可以做决定的人不多啊，但是这个意见很杂，杂到要做一个结论让各方满意不容易啊。